是风纪委员会主席格尔德鲁道夫曼斯坦因，希望你不要像你的几位师兄一样。求你了，我就当你答应了。你好，我是风纪委员会主席格尔德鲁道夫曼斯坦因，希望你不要像你的几位。求你了，我。我就当你答应了。我的心没有死，我的花道也就不会绝。只会留给对手更多的时间去准备。犹豫只会留给对手更多的时间去准备。我就是提了一句今晚要带他去很高级很高级的地方吃饭，结果到现在还没出来。目前为止他已经来回换了6次衣服，我总共才买了4套，果然连黑道公主也逃不出爱美的恶习。但这不是今晚的主题啊，老大交代要去高档餐厅哄他去美国的，到那边让学院接手就没有我们的事了。可以，很好看，很公主，我们走吧。不就是一身衣服吗？
穿什么不行啊？你先去餐厅周围逛一逛吧，看有没有十七八家的人。队长，最近那些社团的活动越来越频繁了。你还没听说吗？本家悬赏了30亿日元来寻找一个女孩。30亿？30亿日元呐、啊，足以使一个人忘记法律了，更何况那些本来就无视法律的人。他们要是暴动起来的话，我们只有举手投降的份了。到那时，只能祈祷神来审判他们了。怎么样，有情况吗？可是总不能转头带公主去吃关东煮吧，毕竟关系到带她去美国这么大的事情，而且她还没有体验过高级餐厅哦。我们尽量速战速决好了。公主啊，为什么你一直说世界好大呢？世界哪里大？还真是无法辩驳的理由啊。那我带你去其他地方好不好？一个叫美国的地方，在大海另一边，很大很美。先生，小姐，您的，您的餐。经理，我刚刚看到上次被本家送来用餐的那个女孩了。是红头发，眼神空洞，没什么表情，被一群人围着的那个。对，就是她。但这次那些人没有跟来。就一个男孩陪他一起，两个人看起来很亲密的样子。男孩，上山家主怎么会跟其他男性有交集？快带我过去。
上山小姐您忽然大驾光临，令小店蓬荜生辉。这次没有让家臣提前通知，我们的招待太草率了。好的好的，我这就去给您安排服侍人员。是，是。你经常来这里吃饭？喂喂喂，这是从哪学的？会是什么鬼？哎，你的手机响了。啊！我就是来吃一顿饭啊！公主，快跟我走。喜欢这里的话，我下次再带你来。我们还是先走吧。被你哥哥抓住就完了。先生，小姐，你们点的餐已经准备好了，还是回去用餐吧。我说了，老子不吃。哦，桂林一，桂林一，还是我的乖孩子。去你的，谁是你的乖孩子？Thank you.
这样下去不是办法。公主，公主，你还好吗？我们跑不过这些暴走族的，必须要一辆车，我们分开去找。陆明飞，陆明飞，不要死！死亡。